明仔載就是母親節，台北榮總今仔日是邀請過去佇咧榮總出世的早產嬰仔回來團圓。出世的時，這體重上界輕的小量才595公克，這陣是已經1歲7個月啊。1歲7個月，李小龍是早產兒，出世時陣體重僅595公克，住院11個月才轉厝。好在佇醫療團隊甲爸母用心照顧，即馬只要定期回診接受早期療育，復健追蹤就會使。醫生說有可能呀，不一定是，就是可能是子宮異位，對，然後造成一直出血有血腫。所講的早產兒是指有新滿20禮拜，毋過未滿27禮拜出世的紅嬰仔。根據衛福部國健署2025年統計，台灣早產兒發生率是10.88%，也就是每10個新生兒就有一個是早產兒。意思講，原因有可能甲晚結婚、晚生、空氣污染這個因素有關係。雖然早產兒照顧準活率已經大幅度提升，毋過對於1500公克以下體重正輕的早產兒，因為器官還未發育好勢，也是有較懸的死亡率加發展較慢的風險。越早產的早產兒，他可能面臨的風險會比較高，例如從腦部到眼睛到肺臟到腸胃，都需要很好的醫療照顧。台北榮總佇母親節進前舉辦早產兒當後頭厝的活動，邀請歷年來接受照顧的早產兒甲伊的家庭點火朋友團圓。醫師提醒，有些的婦人愛定期產檢，避免身心傷忝，愛隨時注意胎動，出現子宮收縮傷接，也是陰道出血這個狀況，都愛隨就醫，以降低早產兒的風險。記者採訪報道。